来注意哦，唔通就是讲在困的时阵会讲，这是真正常的。这种有可能是健康出问题的精神，因为哦，这会讲是因为这呼吸道塌掉的现象，嘛，互人叫做是医生叫做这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假使无去看医生治疗，可能会造成这高血压也是心血管疾病发生。不过即马中医有上新的发现讲食中药补气会当有效来改善。 有一个40外岁体重过重的男性上班族，而且上班的时阵常常感觉疲劳，一直下去。就连暗时因为困不好，失眠状况有半年多。后来检查才发现，原来是得到困眠呼吸中止症。过胖的话，它本身的肌肉就会比较肥盛啦，软组织就比较大啦。那像是咽喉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管子嘛。如果它是那个肌肉或者是软组织比较大的话，比较松弛的话，就会容易塌陷，就容易压住。 加在查甫人经过治疗，搁再加上运动减肥，即卖已经完全好啊。医生讲，困眠呼吸中止症发现原因就是呼吸道的压受到阻碍，大声伫讲，有时阵甚至无法度喘气。因为这种病人困的时阵，必须戴呼吸器或者是开刀手术来改善镜头。不过中医临床发现，食补气药结果兼顾持血位，就当有效改善镜头，甚至好起来。 有些过敏性鼻炎或者是说鼻窦炎也会有这种现象，您可能可以考虑用一下迎香这边，或者是那个三根这边按一下，或者是印堂这边都可以使用一下。 医生讲，困眠呼吸中止症常常发生在40岁以上的中年男性，有食薰啉酒习惯加大口人，也是个危险群。若是无治疗，脑部在长期缺氧情况之下，必然得到心血管疾病几率真悬。所以建议民众该薰该酒加运动，那对于改善睡眠品质有帮助，也当提升身体免疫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